主食是肚子啊，我猜这是怀孕，怀孕有可能怀孕啊。是这样很方便，你们都看不懂，我给你筹备一下我真的不。知道你在说什么。我知道他写什么，大腹便便。大腹便便。你怎么会这么难的字啊？欢迎3位来到我们학니板上说的单元。那我们今天主题很特别，是跟屎，就是我们的屎有关系。就是在华语我们可能会说狗屎粪便，那其实它在客语当中也很常出现，但它不一定是那个屎的意思。遊戲規則：答題節目組會本大家可以同客家時，本裏邊通可能幾個用巴拉語時，延長一題就第一分，到底馬上就係基本一個行業愛最上呢。那我們就先來第一題猜猜看哦。好，第一題，肚屎。多塞。那这个是要猜什么？它是形容词还是？它是一个名词。那就是它就是长这样啊，就肚子里的大便啊，大肠里面的东西啊。好，我可能要解释一下我写的东西啊。拉肚子，拉肚子，很像餐厅哎，拉肚子，拉肚子，很优雅，对不对？很优雅，很优雅。名副其实，肚子里面的大便。文学素养，肚屎是烦恼。你想太多了。烦恼，答案都不接近。看到提示物就知道有多远。游泳圈，游泳圈，所以人的游泳圈也可以说肚子。有可能哦。我猜的是小腹，因为它肚子很多大便，所以有像游泳圈的感觉。这一题有点靠近答案，但是真正的意思其实就是指肚子就是肚子，就这样。没错。好，我们为什么会有屎？就是我们来念看的话，你就会发现它为什么会叫肚屎了。肚脐。肚脐。第二题跟第一题有一点点的关系。好的。大肚子啊！他刚肚子不是前面大腹部肚屎，它是一个状态。肚子是肚子啊，大肚子。我猜这是怀孕，怀孕有可能。怀孕啊。是这样很方便，你们都看不懂，我给你筹备一下。我真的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我知道他写什么，大腹便便。大腹便便。你怎么会这么难的字啊？可是只能写一个的，对不对？对，只能选一个。对，只能选一个。我这可能是火大，会把都会啦，火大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提示物品。啊，铲子。没有。我们想一下谐音。铲子。铲子。那你答对了。生小孩，那怀孕是对的啊。那你答对，我要改答案。大腹便便，大腹便便就怀孕，就是怀孕的意思。中了。太肚脐。太肚脐。那我们进行第3题喽。好，淹屎。天啊，就是淹的那个灰啊。这几题看下来，我已经没有胃口了。对，好多屎，各种屎。因为像台语叫白塞呀，想说啊，留下来的。对，留下来的东西，可能是对。我们确实在这个环节是有人答对的，那我们一样看一下我们的提示物啦。提示应该会很简单粗暴吧？就是烟斗。对啊，就是烟灰啊。烟灰，因为这个就不会有烟蒂出现了啊。对，改答案。那我就这样子喽。照抄对。所以全部答对啦。耶，是烟灰。没错，就是香烟燃烧过后所留下的灰烬。染席。前3题可能比较好猜测一点。接下来难了吗？要难吗？我们的魔王来了。大魔。哇塞，什么？星仔泄屎。周星驰落赛。星爷落赛。立马是。你也太流星。台语的流行老赛期，所以我上可以也台语你知道吗？你知道这个事情吗？我真的不知道这件事情。长颈鹿你会吗？麒麟咯。天哪！这是熊 keep 本的好不好？我们一样先看一下提示物好不好？真的是，这不拿起来没有人办是什么？他真的贴了一个。马上改流星雨，马上改流星雨。陪你去。没错，我们这题的答案流星。哎，你们2个很厉害，这样才能。它是指一个星星，就是划过的那个画面，因为它会有尾巴，所以它其实是指夜晚快速飞越天空的辉亮星体，比如说是流星啊、彗星，还有陨石这一种都可以算。就是星仔泄屎的感觉。象儿下席。那我们进入最后一题。好。370，好像骂人哦。370老狗屎，老狗屎，不知道老不休。这好像在骂什么国中主任的时候会这样骂。
来，我们来看我们的提示物，哎，那就是老古板啊，形容一个物品就是怎么样，觉得这个东西怎很老么样？旧，老旧，过世啊，过时，成就城府， yes，过时，对啊，过世啊。错，那3位这题都答对啊，就是过时没有价值的事情。3000年改老舊時， 3000年改老舊時。汉语开就是点熟熟，上爱讲话是龙龙，你天出爱看汉语版上熟啊，汉语版上熟。睇下我，我系春餐哥，基本于爱讲嘅事啊。你看下到啊，你是咪上到几个眉头？嘿嘿嘿，唔系差，就是时，啊，都青岛系语言地图啊，时呢只事啊，冲头为本用到。尤其係嚟形容藝人嘅心情啊，一定好用。你比如講日本地圖，Oh shit！個學老闆，我聽你啲拿比賽，發現啊，這件工作是個死缺，係懂唔啊？你行業啊，老師有關嘅喎，有未當到？你基本嘅事嚟講，學位地圖有乜嘅冇強樣嘅死？譬如講嚟講嘅係肚臍，個肚臍啊，係肚子啊。是，因為無線啊，北普兩隻位數啊，按到肚臍，哎，老該查講肚地圖嘅東西啊，一點是冇相干啦。肚臍，該係講要係婦人家要先行咧，個肚臍地圖啊，行要成年去咧啊，該是按到大肚臍啊，因為個肚臍有大馬骨質啊，所以大肚臍啊。你是冇話到，梗係3日我屙肚臍太起來，梗是沒有太肚臍。哎，你學會地圖啊，從頭會用得時啊，講緊到當搖要當射嘅東西。你比如講，該當搖係射石頭啊，你按到石屎啊。韓國睇下嘅 YouTube 記到講係嗰度燃屎啊，該射該是燃燒體啦。春到係燃火呀，嗰度燃水啊，嗰温度燃屎啦。你比如講，你一間然後靜音當定音咯，嗰唔單強度溫度咧，嗰為咧是燃啊，嗰作等係燃屎，燃啲好出牆來啊，燃屎。實效咧嚟講嘅啊，你思想嗰度天時劇嗰度南午嗰度氣焰嚟時咧會用到，係唔會差，是係流星啦。啊，唔過，客家人啊好多説，含曉得乜嘅，嗰度浪漫嘅一套啊，嗰度嘅流星啊、彗星啊，客人樣板講，客會講按度上而下時，你想啊，嗰度下時咧，嗰度乜做到當家啊，係咩當要畫面啊？上而下時，除了嘅上而下時以外啊，還有一隻。3000年嘅老舊史，所以講嗰啲話冇時行咧，過時又冇價值嘅東西啦。你比如講隔壁嗰隻芭比嗬，簡白是講乜嘅？佢做什麼呢個世界前到成個會為嚟對佢哦，好拜託。嗰3000年嘅老舊史好意思拿出來講，3000年嘅老舊史。跳下嗬，唔知是多乜計啦嚇！你下肚臍咁滾起來咁樣唔鬆爽，哎呀，東西做唔得前睇先，我哋下一片手，我哋屙屎，你哋坐下來嚇啊！走咯，講了了。我很多朋友，他们明明生完小孩了，但是看起来还是很像台肚臍，那就是发胖。怎么办？会被朋友排挤，对不对？因为每次到我想说，哎，生完了吗？生完了吗？造句而已啦，造句而已，不会这样讲话了。我觉得你们这些器材啊，真的是3000年改老给洗啊！没有，讲一讲，他们下次就不发你了，通告费砍半。因为我想不到什么，没有，器材都很棒，器材都很棒，都很棒，会一直讲，会一直讲。